另外，再來看這大新竹地區呢，頂屆是因為米克拉風颱做大水，即擺包圍風颱閣要來啊。縣市政府是除了宣布停班停課以外，也加強來檢查排水的設備，確認這個抽水站會當順利運作，全力把這防災的工作做好好勢。來到地下道，確認抽水的設備無問題，也有路邊排水孔來檢查，敢有塌掉。氣象署已經發布海上、陸上風颱警報，就驚等會淹水狀況閣再發生。到這邊的話，因為那邊稍微高一點，那這邊漸這整邊都滿了。6月底，大新竹地區因為米克拉風颱刮過環流，造成4個攏淹水。這擺面對包圍風颱，完全唔敢大意。市長高虹安除了要求各地抽水站設備愛順利運轉以外，也提醒相關單位注意，全面降低風颱可能造成的災害。特別前往了在建工程的建築工地，那還有一個地下道的部分呢，來做相關的視察。是在地下道的部分，那也特別針對過去大家非常關心的，無論是抽水機組的正常運作，或者是在柵欄機的起閉，那以及呢，在這個我們農田水圳相關的一些水門的起閉上，都有跟各單位協調合作。那在現場視察，目前呢準備都已經完成。新竹縣的部分縣長游文科來到斗仔埔溪，除了看水源頭的水門運作狀況，也派出重型機具加強清除溪底的爛土。縣長也呼籲大家盡量賣出門，避免發生危險。做好最好的準備，讓災害的所造成的損失降到最低啊！希望大家能夠盡量待在家裡，減少外出，以免遭到一些颱風的一些災情的影響。另外，新竹動物園也啟動防災措施，除了穿沙包、藏風水門，也為動物規劃避難措施。在新竹漁港的漁船也全部轉來到漁港，趕緊用鎖固定好勢，就驚風颱造成損害，全面進入風台警戒。記者杜君豪，新竹報道。